我感觉这个一时半会应该好不了，应该还会继续吧。现在又严重了，就上海又别的小区在封掉，已经开始新的在封，可能还会有一轮那种很大的封控的地方出现。现在的人嘛，怎么说呢？其实新冠都不怕，不算什么，怕的是封在家里。